插上去之后，如果完全插稳的话呢，是稳定度还是比较够的啊，这个松紧度的话是非常适合。欢迎各位再次收看《胡夫汽车的变形金刚》分享时间，这是我们1210集的节目。今天的话，给大家做一款小比例的玩具，它是来自于魔方所推出的开拓者。我本来以为呢，它跟滑车呢会是一样的一个模具，是实际上呢，几乎可以说是在变形上呢，可以说是完全不一样，几乎是可以看成是两个不同的模具，差别实在是太巨大了。那我会更加的喜欢今天的这一款开拓者，非常的赞。它的变形的话呢，我是我个人可以大推的。不过在那之前的话，我忍不住要吐槽一下啊，正面的这个线稿、侧边的线稿也好，甚至是说明书也好，你会发现呢，你根本就看不到它的一个背包的正后方的一个形象，顶多是给你看到侧面而已。是的，这一款的话呢，我只能说魔方你们也是啊，这个看到背后你就看到后面是这样子啊，不知道还以为是一张人脸啊，两个眼睛、一个嘴巴的感觉，后面这个图案你也太可爱了啊，几乎你们回避掉了所有的这个位置啊。OK。我不知道是我没有变好还是怎么，如果我没变好，就大家当笑话看一看，笑一笑就好了。后面这个脸确实也是 OK，比较可爱一点了，比较可爱一点。那整体的玩具素质呢，还是维持魔方之前的一贯的水准哦，非常的好啊。那首先的话，一样是一个尼龙的材质哦，摸起来那个感觉哦，就稍微有点偏软，但是韧性非常的足够，把玩的上呢是非常舒服的。那我们就直截了当的呢，就看到一个玩具的细节。过去有跟大家介绍过滑车了嘛啊。那整体来说的话呢，人形像你会觉得很多可动都差不多。首先它背后的这个部件是可以拆掉，这是一个部增加的一个配件。那这个插上去之后，如果完全插稳的话呢，是稳定度还是比较够的啊。这个松紧度的话是非常适合的一对组合。肩炮的话可以上下动啊，那肩炮的这个凸的话呢是没有办法安插到手掌里头的，是握不住的。那这个肩炮这个。要把它给扣进去的话呢，我会建议呢，你是这样的啊，朝从这个角度啊，这样子用力的往下插的话呢，会插的比较紧哦，不要在这个角度去插入啊，基本上 ，OK， 插入的角度的话是随着年龄的经验，你就会懂得这样子施力的话是不好的啊，从这样子施力就比较简单一点点。那它的头雕很漂亮哦，那是我个人比较喜欢的一个露脸的一个感觉，从侧边来看是有点像一个超级大国的总统的感觉吧，戴个墨镜啊。当然也有人说像是个谢贤啊，谢贤如果你不知道就是谢霆锋的爸啊，如果还不知道就是那个球证、旁证、别证全部都是我的人啊，你敢跟我斗的那个家伙啊，认得就行了。胸口的这一块反光的话是很抢眼啊，反光 OK 是一个涂装的，并非是一个透明部件，上面还有一个雨刷的刻画啊，但是称不上很细腻了啊，就是有个凸的一个样子而已。那整个玩具比较尴尬的一个地方是这个手臂的平举啊，是怎么样也无法平举啊，这个肯定是50肩的一个感觉啊，毕竟是谢霆锋的爸爸，年过50的肩膀举不起来也是正常的啊，这个结构的问题啊就没有办法超过一个平举。那这里是一个小过渡的一个造型的一个感觉，头机可以转动，手肘的话呢，变形的需要的话是一个比较大幅度的一个转动啊。那武器的话呢是比较有趣啊，这个地方的武器呢是这样子啊，它这个形状来说，它并非是一个枪型啊。它是这样子啊，把它给扣进去之后啊，明明是一个握住的一个样子啊，然后把它给转进去啊，转错方向了，应该是转成这个位置啊，然后再把它给收进来啊。OK， 就像是一个手上一个手炮的一个感觉。那拳头本身是可以转的啊，拳头可以转，腰身也可以转。那这一块的话，因为变形的需要，前后晃啊，这是它唯一比较松弛的一个地方，比较松弛的一个地方。脚的话呢是一个球形关节，但目前相对还是比较稳固一点的。那外排内收尾是有的，膝盖的话呢弯道可以超过于90度。那脚踝呢有一个很大的一个接地的一个空间，脚掌也做得挺大的啊。轮胎收在里头啊，在整个变形的时候呢，足部的变形是非常有趣的，也是我很喜欢这款玩具的一个非常大的一个原因。那么其他的话就是 OK， 就背包啊，非常奇怪的一个开口了。非常奇怪的一个开口，那站立性当然是非常好的。玩具的话本身不是很大啊，我们拿出一个官方的一个
指挥官级 ，OK， 大概大小尺寸，蛮适合拿在手上把玩的一款小比例玩具了。那我们来示范一下那个变形啊，我相信你会很喜欢的啊，当然我自己也是非常喜欢，所以我才能够这么用力的推荐给大家啊。那首先的话呢，这个肩炮也给拿下来，这个部件都先，诶，这块部件好像不拆好像也可以啊，我们就先不要拆好了啊。首先的话呢，你可以看到这个地方手后面有个缺口啊，里面有个缺口，你就顺着这个缺口把这个手的话呢给往上推上去啊，这样子利用这个双动关节将它给推上来到这边。然后呢整个背包的话呢把它往后面，这里往后面推，它是一个滑槽，往后面推整个部件，直接先把它整个的先把它往上提，然后呢我们先把头部呢旋转180度，然后往后面推下去，再来呢把手臂的话呢以这个形象把它整个推到后方去啊，推到后方。那这个时候呢是把这个手臂转到外侧来啊，到这边无所谓啊，你先看着我这样子掰你就知道了啊，推到后面这里再转出来到这里啊，它是以一个这样子推进来捏进来啊，看得出来吗，这个缺口是在中间这里啊，以这个方式叠下来，再来把上方这个部件呢从这个地方啊滑下来之后，它是有一个这里有一个滑轨的、啊、看到吗，这个滑轨、哎、这个地方的变形很妙啊，这里就这样子，然后斜着一个角度这样顺势的把它给滑进来啊，非常自然的滑进来啊，然后这个前面的这个车头部分把它给推过来， OK， 到目前为止整个变形可以说是非常的流畅啊。再来的话腿的变形也是很有趣咯，我们就先把这个腿的话，它腿的变形是这个样子啊，我从这一侧好了，首先你这个地方一定要打开，打开的情况下呢把这个部件侧边这个部件挑出来，等一下往上翻，然后呢把这一块部件挑起来，挑起来之后啊，这里啊挑起来，这里有个结合卡，挑起来，挑开之后呢就是两这一块跟这一块就分开了，然后我们把这个轮胎转到外侧，然后把这一块部件呢这个时候呢原本盖住前面的这个小腿筋部的这个部分把它给收进去捏紧，然后再往前面回复原状，再把这个地方给扣回来啊，达成一个锁扣的一个效果，再把这个脚掌给收回去啊，这一侧的腿就变形完成了，各位可以比对一下啊，现在两腿的一个造型已经是不一样了啊。首先把这里给解开，这里要解开，对焦可以精准一点吗，好，解开，然后把这地方往上翻上去，这里的话呢就可以前后做一个分开，从这个地方将它两侧做一个分开，这里这个地方它这里有一个小卡扣在这个地方，看到吗，在这里我们把它给分开来，好，将这个前后分开，轮胎转到外侧啊，这个变形很妙，轮胎到外侧之后呢把这个部件扣回去，补充刚刚那个轮胎的位置，再把它给放回去，脚掌放下来，好的，这个时候呢两腿呢可以先做一个合并了啊，两腿可以先做一个合并，好，然后呢直接的这样子啊，直接的把整个的往后面退过来，往后面退过来之后呢这个地方啊，这个地方是退到后面之后是要往前面再推出来的，再往前面推出来，好，那这个时候呢你就是看到后面这里了，这是结合卡扣啊，这个地方上面有个凸，下面有个凹，这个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结合点，两侧都一样把它给扣上去，然后这个地方再往前面推过来啊，一样是在这里啊，一样是有一个结合的一个缺口在这个地方的，那这个车头是记得是把它往前面拉到底啊，那这个地方的结合呢可以说是非常的没有压力啊，是基本上对准了之后呢稍微搓一搓啊，压一压呢就会全部到定位啊，这个呢我之前在做这个官方的一个玩具的时候呢我不下数次的提过啊，这是容错率很高的玩具，就是很好的玩具啊，就是呢你不需要调整很久啊，像这一款就是步骤虽然不少啊 step 比较多，但是呢你变形可能五分钟里面、啊、调整的成只有最后的十秒钟在调整啊，这就是非常好的玩具。那有一些玩具呢是你变形的步骤呢没有很多，但是你要花很多的时间在调整，那它就是一个比较失败的玩具。那以这一款魔方这款开拓者来说呢，我可以说它是非常非常精彩的一个变形过程，步骤呢不会让你觉得无聊，而且呢不需要做特别多的调整啊，很自然就可以去达到一个定位啊，非常好。那这是之前的一个滑车啊，这滚动性是非常妙非常好的啊，我们来示范一下啊，推过去可以还会弹回来，这一款的这个开拓者的这个滚动性也是非常的好，一点都不会输给之前的这个滑车啊， OK， 非常的妙。那它的一个人物的一个配色的是一个蓝跟绿啊，基本上除了其实两者真的是
实际上玩过之后我才发现，哎，原来是完全不同的一个感觉，这变形的一个结构可以说是完全的不一样。各位可以看到在这个地方啊，这个两前后的这个手脚的一个分布就是已经完全不同了，完全的不同，非常好玩的一款作品哦。变形的卖点的话可以说是非常的足够，强烈的推荐嘛，就是很好的一个口袋型的玩具哦，就也不会特别的，这记忆点还是比较清楚，唯一的毛病可能是这个吧，这个我不知道变成车型之后这个要塞到哪儿，我一时之间没有找到一个比较好的一个组合的位置。OK， 那今天的话呢就利用这个深夜时间呢跟大家分享这一款啊魔方所推出的这一款开拓者，那就谢谢各位这一集的收看，我们下期再见，拜拜。